小孩早上起床咳嗽是什么原因？如闻医生特邀专家杨林，西安交通大学第2附属医院儿科主任医师。现在的话咳嗽其实我们因为咳嗽的疾病是非常多的，我只能简单的说一下，清晨起来的咳嗽我们要观察有没有体温，持续了多长时间，是偶尔咳几声呢，还是连续咳。如果肯定刚开始1-2天家长都觉得我再观察一下，如果观察几天以后越来越重，那这种情况下我们还是要考虑呼吸道感染的问题。如果只是轻轻的咳上，每天早上咳一阵儿，咳完以后什么事儿都没有了，或者跟某个季节相关，你像我们现在这个陕北的话，他们的咳嗽主要是在夏天，因为那时候有沙蒿了，所以陕北的那个过敏现在是非常非常明显的，小孩到成人都有。那在这个时候我们可能就要考虑是不是有一些过敏性咳嗽的因素掺杂在内。当然了，这个家长鉴别起来是非常难的，也是需要听取专业医生的这种结论的。